喜乐年华哈，我们有修改一部分，有原住民舞的元素。那我把它的分解再讲一次哈。前舞的时候呢，我们停一个8拍哈，停一个8拍之后，一个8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进入第一段2个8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二段一样2个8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三段也是2个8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它会加4拍，我们就踩2下。1、2、3、4，直接进入我们的第3段的时候，第4段哈，来2个8拍，4个8拍，1加2，3加4，5加6，7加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将4拍踩2下。再来是我们的间奏，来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结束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右脚往后上来，停一下，再甩甩。就这样结束，这是分解哈。